老爸有事情要问你啊，你赶紧开门。我快好了，你等我一下。这是。那小声哦！等我一下嘛，我好，我快好了，等我一下。哎，你这丫头，你赶紧给我开门啊！你是不是屋里头藏人？你这边，你等我一下，我快好了。你这怎么咋了？这不行，老队得造啊啦！哎，我告诉你啊，我数三，你要是再不开门的话，我老爸我就撞门进去了。我告诉你，一。翻一下，翻一下就好了。二，三，哎呦，你个臭丫头，你刚才怎么不开门呢？你啊？我就跟你讲，我伫咧洗身躯啊。不是，那你屋里怎么动静这么大呀？哎呦呦，你是不是藏人了啊？啊、我这是都会让藏人呐、啊！哎嘿嘿，我看你是不是这在外头交了男朋友？哎，不，你把那个小子给我藏到哪去？你说，哎，你那个臭小子，你给我出来啊！不要乱动我的东西了！不管你是哪个混蛋啊，你敢这个诱拐我老牛的女儿，我你信不信？我拿刀把你给阉了！真的没有人嘛、你看，我不是跟我来放小嘴。那你刚才那屋里的动静很大，这怎么会？那你说怎么？没有声音了，我要洗澡了。洪先生，没事情来干出来啊？不好意思啦，好家仔，我们爸。你我请啥？你是请啥？你话了啦，我有请啥啦？哦，你跟啥讲的啊？我看得出来，恁爸爸是真正疼惜你的啦。对啊，伊才疼惜我的，是我常常给伊烦恼啦。哦，哎，对啊。我看恁家是开台中小吃部，啊，恁爸爸讲话嘛外省的口音，伊敢是台中那边来的老兵？对啊，伊是台中人啊，所以讲吼，我嘛算是台中的查某囝。哦，我嘛是台中的后生，我叫王立德，你好。你好。里面怎么一点声音都没有？明慧还没回来吗？明慧啊，明慧，真的还没回来？哎呦，这事儿是不是得跟德胜说一声啊？这丫头最近常晚归。我都好几天没看见她了。你说这晚上女孩子一个人在外头多不安全呐！不行，我得让德胜念念她才行。不然人家孩子放我这儿，这万一出什么事情，我可承担不起。还是美女好，不会乱跑。又乖又听话，一把拉过他，紧紧地抱住，接着霸气地往他嘴唇进攻。功劳是我。伊人是真正袂歹啦，而且顾细了缘投缘投的。美女，你睡了吗？美女，好啦，这么晚，睡了也被你吵起来了啦。
哎呦，美女啊，你不要生气嘛，这老爸也是关心你，对不对？好了好了，我要困了，赶紧困啊！不，你跟我说几句话，你都嫌烦呐？我哪有啊？哎，行了，我这老爸呀，当的也是够失败的。你看你那个嘴嘟的，都可以挂三斤猪肉了。哦，我去睡觉，你哪一下你爱计较啊，小气鬼啊！你带丁查某拢安尼哦？哎，你笑我没关系哈，你可不能带上大臣呐、啊！开玩笑，大臣男儿，这可是挂了保证的四个字啊，出了名的优秀。真是了？当然。啊，你上讨厌的那个房屋中介，嘛是大臣男儿呢？你又知道了。啊，不，你什么时候跟他混得这么熟？你连他故乡在哪儿都知道。啊，咱的店是八卦集中站啊，大家拢在遐讨论代志啊，所以讲吼，我免出门就知影所有代志啊。嗯，最好是这样。我是奉劝你啊，你离那个臭小子最好远一点。我告诉你啊，他就是居心不良。啊，巧言令色，油头粉面，哎，花言巧语的，我告诉你，你才油嘴滑舌的，人嘛是北部生北部起的，啊，你家己无改就尊嘟耍，搁搞人讲干呢？我的意思，他这是属于那种后天失调啊！哎，你自己想一想，他整天都没工作好做了，啊，老是来找我麻烦啊！哦，那你这样子的意思，你是骂到所有做房仲的人了？而且本来同一栋楼啊，漏水了大家就要一起解决问题啊，就是你最难搞，都不配合人家。不，你自己想想，他让我休息五天呢，那我那些老客人啊，那都没饭吃怎么办？我告诉你，他这个就是找借口，想要把我们通通赶走，然后让我的店开不下去。哎，我现在想起来，我突然发觉那个检举我们什么那个有的没的。应该就是他，哎，对，肯定是他。啊，你莫有白讲啊，那是真正不是嘞。哦，是不是只要伊会当证明不是伊家己检举的，那是讲伊抓到真正检举的人，你就会乖乖甲人配合，好好解决问题。那无咱会定一直安尼吵吵闹闹，是安怎做生意啊？好啊，要是先能够找到那个廖白亚的话，你别说休五天，你休一个月，我照休。哦，你家己讲的哦，绝对不能反悔哦，大臣男儿。我说的，哎，奇怪了，你不是我女儿吗？你怎么老帮那个小子说话呀？啊？我这个叫大义灭亲，对事不对人。我要睡觉了，你赶快去睡。别，你跟我说老实话，你是不是看上那个小子了？啊？那可不行，我不准。你的意思是讲，爱我一世人在这做老公婆？没关系，我养你啊。你若是讲安尼哦，不是我嫁人，就是你娶某啦。我去张贴公告帮你找老婆，免你甲我一直还，一直还啦。帮我找老婆？想想对对，会记得你，相逢有缘对阮两人的祝福，风吹美丽。深情回味。